大家平安，我是老船长，他是猪脑袋啊。现在全国就只剩下一个不戴口罩的，就是猪脑袋。你们只要看到谁没有戴口罩，他就是猪脑袋。哈哈，好了，我没有说谁啊，不要对号入座哈。平安就好哦。那么股票市场哦，现在变成大家在家里面呢的一个娱乐的项目啊。老船长你怎么知道？我们又不玩手游的，对不对？我们就把这个做股票当作是游戏在玩，其实也不错啦。不然一大早起床，对不对？混啊，不知道要做什么啊。股票至少可以怎么样，让你玩到1点半啊。玩得不过瘾的话，你还可以接着怎么样，睡个午觉，3点再起来玩期货选择权，是吧？还可以玩到半夜，然后到清晨4点多5点，多好啊！嘿嘿，好，那当然啦，这个有一些内容是比较让大家听得稍微轻松一点的话题啦，因为我觉得你们现在精神都绷得很紧张，对不对啊？疫情还没把你弄死啊，你自己都被自己给吓死了，对不对？虾米是输死哦，输死不关我的事啊，对不对？看这边，嘿嘿，又来了啊！对，老船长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有压一档，叫做航海王。2603的长荣，今天差1档，收盘差1档涨停板。我们昨天全部的怎么样资金，我已经在节目上，昨天礼拜4我就宣布了，揪你来，对不对哈？然后呢，我说哈，你如果昨天没有来的哈，没关系啊，你昨天赶快办好手续，对不对？我说今天早上我还可以怎么样？叫你买进，对不对？老船长，你的确有讲啊，我们就是不理你了哈，那没关系啊，我只要在这边说谎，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所有会员再次怎么样赚到翻过来，因为我是全国唯一真正会员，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压1档股票的分析师，你找到第2位，我第1个，我先退出投顾业。你听懂了吗？你们参加任何投顾，任何老师都是怎么样叫你买一堆的股票？我讲的对不对？老船长真的你怎么知道？我在这个行业这么久了，他们怎么表演的我都很清楚。但是我不来这一套，我是实战的。你想要赚大钱的人真正准的话，1支就够，你买100多支干什么？对啊，老船长啊，可是我们参加都是买100多支啊，对吗？那你自己不离开大魔头，那你就是猪脑袋了，对不对？那还讲什么？真的，老船长，你讲那么久，我们都以为你在开玩笑，谁跟你开玩笑啊？对不对？那为什么我会这么有把握？就是因为现在全市场，请你注意听到这一集很重要，麻烦你触逼隔壁阿妈巴老弟老定老咖全部怎么样？把它分享出去，我的视频。当然如果你不介意的话那愿意帮小弟按个赞呢，我很感谢你，对不对？至于一路帮我按到赞的，你一定赚不到钱，好不好？那也不是我要怎么样照顾的观众嘛，是不是？老船长你很现实，本来就是这样子啊，对不对？好，那为什么我今天说这一集很重要？因为我听到太多的声音，而且听了很久了，都说这个航运股它是传产股的第一个那我现在就教一下各位电子股是不是传产股啊？老船长你是白痴电子股就是电子股，对不对？航运股才是传产股，那是你认为啊？传产股给人家的印象就是老掉牙嘛，一成不变嘛。对啊，老船长请问一下航运它是老掉牙一成不变吗？好像不是它获利3级跳它已经不是你脑袋里面以前那个传统的航海股，我讲的对不对？老船长好像是你心目中的电子股不是传产股可是你有没有发现
你买了一堆的电子股哦，他们才叫一成不变呐、获利也怎么样？没有三级跳啊，哪一个电子股获利三级跳？你告诉我，甚至一大堆都怎么样？衰退啊！哎，真的耶，老船长，所以这个观念哦，今天这个节目你有看，我送给你。传产跟电子都是人定义出来的，你心目中它是什么股，对不对？就决定了你这一波赚不赚得到大钱。只有我的节目会告诉你，其实电子股啊，很多都叫做传产股，而你们所谓的航运股，其实刚好要倒过来，它不是传产股。我认为啊，它才是应该怎么样，给它所谓怎么样比较高的本益比。那有人就讲到这边就不服气啦啊，那个你说这个航海王啊，长荣好了啦，货柜啊，对不对？它会好多久？今年啊，明年、后年呢？哎。你们是不是有听到很多大老师这样跟你讲啊？那个美股啊，那个顶多1年啊，明年不知道怎么样。那我现在又就教各位，小弟才疏学浅嘛。啊，请问一下哈，你手上这么多电子股哈，他们的荣景哈，是看好到哪一年呢？啊，猴年马月是不是啊？你手上很多电子股是今年就倒了，今年就不看好了，还看到明年后年呐、所以你们在听那些250分析师哈，他们在分析的这个内容，你仔细听，根本是3个字：鬼扯淡。谁敢跳出来保证说电子股可以看好到2023、2024、2025？没有人呐。航运股可以看好到明年就已经非常厉害了啦。那你找一档电子股，你告诉我他会看好到明年的，而且是100%确定的，你讲得出来吗？我讲得出来啊，台积电呢？台积电到明年还是世界第一的，我敢拍胸脯讲了。可是有什么用？你买台积电会赚钱吗？套牢套得一塌糊涂啊！台湾的大学生都是股神，你知道吗？学生时代现在都在做股票啊，政府开放怎么样？零股交易啊，对不对？真好，还可以现股当冲啊！是不是？学生上什么班啊？读什么书啊？买台积电，对不对？多厉害啊！每一个都套得乱七八糟啊！所以人家讲初生之犊啊，不畏虎。那些学生根本就没有见过世面嘛，运气好，刚好台积电涨，他们买到就觉得自己是股神，神经病吧？股神，现在乖乖的都套住啊！真正哈。我不敢讲我老船长是股神啊，我只敢讲说，现在全国只有我的会员最幸福，因为扎扎实实，今天长荣涨了快10%，今天长荣涨多少，我的会员就赚多少。我们昨天进场的，我再讲一次，我们昨天进场的，我们现在所有的会员，所有的资金只有一档股票。叫做长荣航，我叫它航海王。我说谎，每一个会员来跟我领5亿8千万新台币。你看看国内哪一个分析师敢像我这样子讲的？一路以来，你看那个大财经台大老师连线盘中，我不是叫你们把它当笑话看吗？你们很认真看，还照着做。哇，很多大老师跟你说这航运股不要再追啦。资金现在转到电子股去啦。我一看，电子股资金才40-50%，我差点没昏倒航运股才几只啊，就占20几%，电子股多少只啊？占40几%，从30几拉到40几，就说什么资金要回到电子，其实很多是电子杀盘出来的量，你听懂不懂？这些250分析师不知道电子股涨没有量，杀有量。他说资金回到电子股，怎么样？航运股几只就占20几%，哪一个有量？你告诉我。连这基本的，这个不是知识吧？这常识都不懂，还当分析师，一副很好心啊，这不要追啊！航运股涨多了，对不对？我们要逢低布局电子股啊，对啊，电子股更低啊。不然你现在告诉我，你手上套了一缸子的股票，是不是全都电子？你左看右看上看下看，就是差了一档航海王，它的名字叫长荣航。
航海的航，怎么会这样子？老船长，我就叫你要离开大摩头嘛。今年开红盘，我就跟你说，你一定要离开大摩头，不然你一定会走向归零高之路啊！你就是不听老船长的嘛，是不是？那现在怎么办呢？我最近这几天多努力啊！我说哈，我去跟我们那个小气鬼董事长说哈，你这个6月一定要给小弟面子啊！我要推1年最大的一次优惠啊，因为是我的生日，那我们董事长他就没话讲了，对不对？我找到理由了嘛，那我就给大家这个，你们记不记得？对，有没有？你看了没有感觉嘛？这是最优惠不过的啊，对不对？那老船长，我们有看你讲我们当你在猴戏，在耍猴戏啊，我们根本不理你啊。我参加的是大老师你这个什么股海老船长，那没关系嘛。我再讲一次，我做分析师只要我的会员能够赚到翻过来，就是我最快乐的事情。至于非会员，我能够帮我就帮，对不对？非会员就是电视观众不相信我有什么办法？那下半段节目就精彩了。现在全国那些分析师都是买电子股输死了，对不对还要买钢铁股的。等一下我们再讲。下半段节目回来，我告诉你航海王会涨到哪里？哇，这个太多人想知道了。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我上半段节目讲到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也就是说，你在看股票的时候，我在讲你对。你认为它是传产股，其实它是怎么样？它是一个绩优的怎么样？具有未来发展性的股票，你不应该叫它传产股的。但是呢，由于你在市场上接收到那种不变的讯息嘛，航运就是传产啦。我老是叫我买电子电子比较棒比较好，就细。那传产就是一成不变我节目上半段不是讲了吗？对不对？那请问一下，航运股获利3级跳叫一成不变你手上的电子股才叫一成不变吧？而且获利搞不好越来越烂。真的老船长，怎么没有人教我这些？国内只有我一个人懂，跟你讲对不对？所以为什么我会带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压一档？今天它涨多少，我们这一只股票就赚多少因为我们是昨天买的，不好意思我们就赚接近10%。会员都在看我的节目。我的会员不是像你们一样手上抱了几十档电子股只有一档叫做长荣，昨天进场，今天所有资金全部都是压在这只股票。你告诉我的会员有多开心？他们也许就是挺了一个小老师，叫股海老船长的生日，就这个，他们只是支持了我一下而已，他们所得到的回报却是赚到翻过来。好，那我答应大家要跟大家报告，这个航运股到底要涨到哪里去
那就要延续到我上半段节目的一个重大的观念，就是说大家都说啊，你航运好不了多久，从去年有没有说到今年为止就不行，就今年够卡变啊，明年会不会好？你告诉我明年会不会好？我认为明年还是会很好啊。那你说那后年怎么办？那你很好笑啊，你手上的电子股去年也不好，今年更糟啊，明年看不见，那你要怎么比啊？叉比鸡腿啊！哎，对，老船长，我的老师都没有跟我讲，他一直跟我灌输观念啊，不要追高，不要追高，不要买航运股，航运股涨高了，不知道明年后年会不会好？就他带你买的电子股，明年后年会好吗？你告诉我会好吗？你不用想那么多嘛。我们以前对航运股的观念当然就是不好嘛，可是现在是全球贸易的时代来了，需要怎么样？货运啊，什么要通来通去，跟以前呢不是很发达，你做你的，我过我的。现在全球经济概念越来越发达，你听得懂吗？所以航运股不是以前的航运股了，大家了解吗？但是我也不需要去跟你们讲这么久这么长远嘛。很主席金嘛，我跟你讲，航运股为什么还要再涨？看清楚啊！我们就怎么样？回到基本面，长荣第一季赚7块，对不对？法人估今年赚多少？看这边，20几块。那你们都看不起航运股，对不对？啊，传产啊，好啊，那我给你10倍本益比，10倍可以吧？台北股市在17000多点，我给10倍本益比不为过吧？啊，法人说今年赚20几块啊，难怪外资看220啊。外资也没有看得很夸张啊，他就是把它当做10倍本益比，赚20几块就看220啊。那不是我看的，是外资看的，因为我们本土分析师啊，他细汉啊，不能够看股价到哪里。外资哈，外国的月亮比较圆，他们可以看到哪里？你听得懂吗？好，那我也不计较嘛，因为我认为他看得很有道理嘛，对不对？那你注意看哦，今天长荣收盘多少？124啊。你大概去找国小1年级就可以。你问国小1年级小朋友，你说好220比较大还是124比较大？他可能会给你一巴掌。你耍我啊，叔叔，对吧？220跟124，你知道这中间差多少吗？这国小2年级的数学，220减124啊，外资看220啊。现在才124，你认为它涨高了？你的老师叫你不要追，然后叫你怎么样买那个底部比较安全的，对不对？叫你买群创，盘中连线大老师叫人家买群创，这下被创了吧？是啊，大陆京东方啊，要怎么样？要开几代厂啊？哇，利空又要出来了。其实京东方要开厂是2023的事啊，现在才2021啊，明年才2022啊，你们怕什么？怕什么？我只是告诉大家，电子股的形态学就是怎么样弱势，航运股的形态学就是强势。你从国小啊，人家就告诉你买股票要买强势股，你也认同。对不对？也对。那为什么你的老师都带你买弱势股呢？就一副黄鼠狼给鸡拜年，很好心。哎呀，乖哦，我们不要追高。其实呢，因为他自己不敢买啊，就越涨越高啊，没有赚到怎么办？就骗你，乖啊，把你当猪脑袋嘛，不要追高啊。我们买那个怎么样？压回来底部的，第一很安全，后面空间大，是不是都这样洗你？对，老船长你怎么知道？所以啊。我不是说过了吗？你早晚要走向对归零高之路啊！再去工作1、2、3、4、5、6年个瞪啊！那既然我刚才已经把天机泄露了一些了哈，国小数学1年级就知道，到好算2年级好了，220跟124会不会差太多？有人就举手了，好，你讲啊。这个是老船长。外资看的哦都不会来哦，对你有没有听过这种250的投资人？他说外资看的目标价都不会来，谁跟你说的啊？阿炮，我不是教过各位吗？老船长，你再教一次，我们那时候没有听到。我说有的时候会来，有的时候不会来。
老船长，那我讲的是实话，你不要不高兴啊。外资有时候看目标价真的都有来啊。那怎么办？那什么那？航运股你要个别股票来看啊。他看长荣220，就是你自己认为它会不会来啊？啊，如果你的看法跟外资一样啊，就真的来的话，那你就发财啊。那如果你的看法跟外资一样，你认为220会来，那就220没有来，那你可能就是套牢啊，输钱啊，不是这样子吗？那老船长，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你的看法呢？我的看法，我刚不是跟你讲了吗？我很认同外资啊，人家今年要赚20几块啊，你管明年后年的事干什么？你管的还真多，你住海边呐，对不对？嘿，老船长也对啊，所以有时候在股票市场哦，你不要做一个 gay 搞的人，就是你不要自以为很聪明，对不对？你就傻傻的也没关系啊，这股票最强，我们就买最强的嘛。只要它不是投机股，有一种很强哦，不是涨停就跌停的，那个我不在我的分析范围，我也不会带会员做那种股票，那是给神经病250做的股票。就有的公司它根本是亏损大王啊，股票拉涨停板，那是你家的事啊。那种骗不到我老船长，也不可能害到我的会员，因为他这样钓你、勾引你，对不对？你进去之后，他一算这个筹码是外人，倒给你死啊！所以不要去玩那种投机股。长荣、货柜是扎扎实实大赚特赚啊，获利3级跳的公司。外资看到220，现在124，你的看法是怎么样？如果你的看法也觉得外资看10倍本益比很保守，没有问题，那你手上应该有长荣啊。你是不是应该像我的会员一样，所有资金，我怎么叫他们买？我说啊，躺着买，倒立着买，闭着眼睛买，压房子买，所有资金全部给我买长荣。我的会员现在很感谢我，在这种疫情的时代，对不对？我今天要给大家预告一件事情，不要说我没有讲啊，我今天先讲一次，好，我先预告哈，来，7月我的会期要减半，什么意思？你们现在参加我都是1年嘛，对不对？多少钱呢？7月就只有半年了，不给1年的啦。那投顾每次都给1年，给那么长的会期要不知道干嘛，对不对？你真的很厉害、很准的话，像这个昨天、今天我的会员就赚超过10%了。为什么要那么便宜？第二个，为什么要给那么长的会期？所以我才说7月份你来参加，你不要在那边哎呀，怎么会期只有半年，以前1年，怎么差那么多？你这个老船长混蛋，变相涨价50%，哎，随便你怎么骂我，我也无所谓了。我觉得投顾业这给1年太夸张了，20几年来都没有改变。我第一个做，以后就是半年，从我开始都是半年，没有什么1年的会费。干嘛降？我们老板说你最近准的跟神一样，对不对？我不敢讲说自己是神啊，但是我觉得我的会员呢是很幸福的，你懂吗？好，那这个我现在暗示你已经快要额满了。我6月21号生日，不用到6月21号，我给你保证额满。没有我带你买，你绝对不敢买；没有我带你买，你绝对不会所有资金买。你参加任何一个投顾，任何一个分析师都是买一堆股票。我讲话我负责啦，你告诉我你现在参加哪家投顾哪个老师？一堆股票，那个盘中连线，人家那个下面留言的都写某某分析师啊，他们都取绰号很难听的，然后套牢股票都抛出来，那个好像大老师一样还在分析。其实我常常在听，我都知道那是诈骗集团了，因为我自己亲耳都听过，他曾经讲过什么什么一大堆股票，还讲过什么耀华，我快笑死了，哎，耀华。他随便一档股票都是输这样死的，可是呢，点阅率、收视率之高，因为外表的形象包装的不错，很会骗，我们都知道。那一种我没办法救，他的会员我救不了，只有让他们自己去当猪脑袋以后，然后最后还有一小桶金啊，那你再来找老船长，不然你也不要来。其实基本上我也不爱收了，我比较喜欢收智商高的会员，因为这样比较好带。我所有资金买一档，老船长你开什么玩笑？我的老师都叫我买1/10。只叫我买1成资金，你叫我买10成，你想害死我啊？对，这种猪脑袋怎么带？哈，会期7月要减一半，你今天要赶快打电话进来，快要结束了，否则7月等于变相涨价50%了。我已经在这边公开给你看了，5、4、3，一旦额满，你不要再打电话进来，开始拨打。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